基隆模范儿童表扬大会，基隆市长谢国梁一一上台颁奖，合影留念。我是上荣国小六年级模范生王爱宁，这是我人生中第一次当选上模范生，这一个结果让我很不可置信。在上荣国小求学的这一段期间呢，我要感谢我的老师指导我，以及同学们一路以来的陪伴。更要感谢一直在背后支持我的家人，是他们那么用心努力的栽培我，我才能够在台语朗读比赛、英语比赛、画画比赛荣获佳绩。最后，我希望升上国中后，也可以继续应用七习惯，当一个领导人，感染其他同学也学会七习惯，让上荣国小以我为荣。我是南荣国小的唐玉婷，那这次模范生也是非常意外，毕竟我也是刚转来的学生。那关于滑冰跟芭蕾也是我非常有兴趣的，然后非常开心可以获得模范生。模范儿童表扬活动，公立幼儿园选出274位模范生。国小选出704位，市长谢国梁勉励同学成为所有学生的楷模。其实现在很多孩子都很棒，我也是孩子的爸爸，所以看到有这些优秀的孩子的时候，其实我们都很开心。所有的孩子对我们来说都是个宝，所以小爱爸爸希望在基隆能够创造更良好的道路环境，然后呢有更好的室内亲子空间，我们要做一些更可以让孩子可以开心的跟家长在基隆生活，这些都是我们未来会努力的方向。此外，市府打造友爱城市，正积极打造全市第一座室内儿童乐园，预计儿童节之前完工。我们是想要创造更多好的室内的亲子空间给孩子们玩，这一点我们希望儿童节第一所在青义区可以给大家试试看。那再来就是七堵，希望在4月底能够完成，陆续希望遍地开花，未来在基隆孩子们都有室内好玩的亲子空间。为让模范儿童留下美好回忆，小朋友除了可以获得奖状之外，市政府将合照制作成特别的相框，送给每位小朋友珍藏，当作儿童节礼物。记者黄少明，基隆报道。